浪费时间对不对？你不需要再为了他。 这顿饭我准备了多久吗？我做的饭你不喜欢可以不吃，我给你准备的衣服你嫌弃跟别人一样，你也可以不穿。你凭什么要这么挑三拣四不领情？我不想再每天看到你那张冷冰冰的脸我也不想总是被你挑三拣四找麻烦了，更不想被你凶做我不喜欢做的事了。谢谢你啊，谢谢你这段时间的照顾。 说着不了。哎，去总有一个人会给你,你的样子啊？石头，留一句，给，留个纪念吧。幼稚。拿着，不喜欢不用了。 其实很。 记者啊！你居然还敢回来啊！你不是搬走了吗？怎么说回来就回来？麻烦把你的东西都拿开。这现在是空铺，我凭什么拿开、啊？ 你搞什么啊？哎，叶正寒，你疯了？叶叶正寒，你犯什么病啊？我怎么那么倒霉，跟你住一个寝室？ 豆豆，音乐。遵命，女王殿下。